是吧？嗯，你干啥呢？吃饭呢？这天头就搁家吃大米饭。啊，老徒弟今天弄点好东西。咋的？我上市场啊买了个牛上脑，咱上外面吃点烤肉呗。春暖花开呀，鸟语花香啊。你花不花得有双饭啊？那这个时候啊，适合有烤肉。啊很多老铁是不是在家里这肉你烤不好？啊，对呀一做灯硬，啊，一做馄饨儿，对呀在饭店吃还怕有狠活儿。啊，来，今儿我来教你。哎呀，真棒！妥了。徒弟啊，哎你看这个肉，为啥你在家里做这个腌肉硬啊？啊横切猪来，顺切牛，是吧？啊这个肉丝你顺势切必硬，你顶横丝切就好了。啊，而且它这个边上有很多的湿了皮子，俗称为筋膜。哎，这都是你在家里没有处理的。啊咱们这个时候你看着没？用这个菜刀把这层小筋膜给它嘎下来。很多老铁说我在家做那牛肉怎么那么硬呢？不单一你会腌制，而且这筋膜很关键。哎呀，这是重点。还有一个，这湿了皮子，看着没？这小湿了皮子你给它片下来，哎，就这小湿了皮子，你吃起来以后，我跟你讲，脑袋你随便晃的，你也是咬不动的。哎呀，那搁家就爱吃这皮看着没啥整？剃到这种程度就可以了，看着没？哎呀爱吃炖着吃。啊，这时候把这层给它剃下来，为啥把这层又给剃掉了呢？你不剃下来，你一顺身切必硬，啊，谁牙咬不动这不是剃下来了？啊？来，把这肉给它切一刀，哎，转过来。这时候你看着没？这是顺身，转过来，啊顶刀切。你就这小肉，你回家你按照我这种方法做，它是一点毛病没有，哎呀，那滑嫩鲜香。今天是学会腌肉的技术了，一会儿我就烤肉去。看这小肉片切的牛不牛？看这小肉片，切多厚啊？师傅这玩意儿啊？厚度啊，就是2个硬币的厚度，别太薄了，太薄了口感不好。哎呀，这小肉切的牛不牛？牛！切不切出雪花感来？哎，带劲，是不是带劲？带劲！好了，咱们今儿个就切这么些。小肉切好了以后，咱们给它往盆里一放。今天我教你们办个原汁原味的。什么就是原汁原味的？就是任何狠活没有的。哎，第一步，香菜家都有吧？搞里头。有哎，圆葱切条搞里头。纸圆中行不行？纸圆葱别放，纸圆葱放完颜色不好。啊，来，鸡精、味精是不是都有？都有。来点少许的，哎，味精最好要细面的，哎呀，因为你颗粒状它不容易化呀。妥了。来，家里烧烤料是不是都有？哎呀，谁家都有。来2勺。没有咋整？放盐还行不行？没有你就少许盐，别多放。妥嘞。戴个手套。徒弟，还有一个关键点，来看看这，你在家做肉瘦滚嫩啊，一做是不是一样？对呀。你拿小苏打放小苏打了吗？妈，不放会放。 3克小苏打2斤肉啊，哎然后先别放油啊，给它进行抓擦，哎，给它入个底味儿。这个时候这个肉质啊，它会一点点就回冲了，它就翻嫩了，对吧？哎呀，还得跟着老师傅学做菜呀。不花这火烧知道吗？啊，不了。家里有调料油的、生豆油的都可以，啊1勺子、2勺子、哎呀， 2勺半，哎，2勺半的油下里以后再抓拌。我们在饭店、烧烤店做的原汁原味的牛肉，家人们就是这样做出来的，是吧？嗯，我是不是该支炉子了？家人们，老弟教的好不好？挺好，今天教的好的能不能照公屏脑门上给我怼过2下？轻了。轻就轻了呗，感谢你了，多怼过。每天都分享咱们东北家乡的特色。就这小牛肉，你腌完以后回家一吃，谁吃上都不吱声。嗯，咱们给它出一下盘，看一下成品呗。来呗。大牙呀，哎把炉子给我支上。妥嘞，师傅。你一会儿烤的时候，你让家人们先吃啊。妥嘞，师傅。就这小牛肉软烂入味儿，而且吃起来不塞牙。哎呀，因为啥？塞牙的不全都给它干掉了，是吧？啊，今天我又学着技术了，来看看整体的效果。太棒了。烤上试试冒油，哥哥姐姐叔叔阿姨，咱们下个视频有缘再见，感谢大家。